在以后的日子里，你能够敬他、爱他，为他挡风遮雨，对他不离不弃，能答应我吗？我可能做不到。 情诗，我说什么来的？我是不是说你穿婚纱好看？哎呀，老公，你看呀，像天仙一样。情诗穿上婚纱是不是漂亮死了？果然还是马靠衣服，人靠鞍。怎么说话？幽默就是幽默。哎呀，你今天这么一打扮，我都快认不出来了。这还是当年那个跟在我屁股后面嚷嚷着不要当我妹妹， 非要当我女儿的小丫头吗？这么快，你也要结婚了，我这心里面还真有点舍不得。杨华，结婚那天 陪他走红毯的人不是我，所以我有些话想要跟你说。你身边的这个女孩子是我的妹妹，是我最亲的人。我看着她出生，看着她长大，陪着她经过了生命中每一个最重要的时刻。她马上就要成为你的妻子了，要跟你一起风雨同舟， 白头偕老，所以我希望啊，在以后的日子里，你能够敬他、爱他，为他挡风遮雨，对他不离不弃。你们既是爱人，也是良师益友，能答应我吗？哥。 可能做不到。啊？杨华，说什么呢你？我们这都跟你客客气气的，你倒是不客气啊！真以为领了证就万事大吉了？秦诗，哥哥们都这么优秀，你找一这么一位啊你？我的意思是，为秦诗遮风挡雨我做不到，因为秦诗比我优秀的很多。 她是我所见过的女性中，最聪明、最优秀、最有担当、最勇敢的人。我只能做她的益友，而她就是我的良师。能够跟她风雨同舟，成为她的伴侣，是我的荣幸。 你没喝酒，这么说？说真心话不需要喝酒。